现在是早上的6点。这就是我今天要干的事情，阿姨已经在开始摆摊了，我也要去帮忙一起摆。今天的菜太多了，我怕记不住。还没收拾好，就有个阿姨来买了，现在来称。叔叔阿姨帮我摆个大概的摊，他们就走了。因为阿姨她腿疼，这几天要去打吊瓶，所以她说让我来帮她卖几盘菜。我现在要把这些香菜给她整理一下，因为阿姨说这个已经有点黄了，要把它稍微整理一下，便宜卖掉，要不然过一两天又不能要了，就丢掉了，可惜了。像这种的话价格就便宜。这个叫什么菜市场？我到现在我还不知道，就刚刚来的时候门口瞄了一眼都没记住。有要菜的朋友们，这几天在这附近的可以来找我买哈。阿姨说只要给钱就便宜卖，能卖得掉就卖，也不要把那个价格卡得那么死。好久没卖过菜了，不知道今天的收获会怎么样。叔看一下要什么菜。现在还早，现在估计还没有7点吧，刚刚收拾了一会儿，估计还没有7点。现在出来买菜的人还比较少，等晚一点买的人就多了估计。但是我觉得这个位置说偏也不偏吧，说不偏也还好。我觉得就那句话说的，酒香不怕巷巷子深是吧，只要你的菜好就不怕卖不掉。2楼卖素菜，1楼卖荤菜。我下来买点早餐，都快9点了，饿得死我了。现在差不多9点，应该卖了70-80块钱。就是我感觉这个菜市场的客流量也不是很大。而且现在就是该上班的上班了，该找工作的也找工作了，就没有正月那个时候那么好卖了。就正月就是15之前，阿姨说她每天能卖最起码200-300，要不然400-500一天。像今天这种情况，我觉得能卖200块钱都已经很好很好了。阿姨说没人，稀稀拉拉几个人，各个生意都没有怎么好。看我的菜都没有卖多少。喵喵喵，还是阿姨卖青菜生意好。旁边这个姐姐在这里买了一把生的香蕉，半把熟的香蕉，那个绿色袋子装着的，那个绿色袋子装着的，还是蒜苗卖得好。现在已经11点过了，这会的人更少了。旁边那个阿姨说11:30的时候人更多一点，我想就熬到11:30看情况吧。11:30要是人再这样少的话，没什么生意，我就收摊了，太难熬了。在这里今天卖的多的是鸡蛋，鸡蛋应该卖的最多，其他的菜稀稀拉拉都没有怎么卖。阿姨他们开始收摊了，我也准备收了，已经收了一小部分了，把剩下的也收了。你带我回去啊？啊，我那顺路吗？顺路啦。我要经过他家门口才那个。真的呀？啊。那好，你带我回去嘛。你又等一下我。好，我先收东西嘛。等这个阿姨他们收完，载我回家，差不多也收完了。2880。那一家那个大叔也在收摊了。
下午都不卖的，我的收完就是这样子，下午应该都是这些摊摊在卖，没有生意啊。上午卖完菜一回到家立马做饭吃，做完饭吃就休息了一会儿，休息一会儿刚好我起来的时候叔比我早起来，他喝了杯茶，他又去菜园了，他说去给我搞一点菠菜还有其他的什么菜吧，他要搞给我明天去卖，今天估计应该卖了有差不多200块钱吧，明天继续看明天人会不会多一点，生意会不会好一点。